大家好，我是草干。那么我们今天要玩的是小雨的漆黑王女。那么我刚刚就是自己先破了我们昨天玩到的地方，然后这次是战斗胜利。我就是疯狂的用必杀技，然后把他们全部都砍死了。那么在继续下一步之前，就是我有一件事情想要请大家帮个忙，就是因为我现在用的软体是属于就是没办法录下电脑里面游戏的声音，必须透过喇叭输出再输入到麦克风里面才能顺利的录进去。那么我想请问大家，就是有没有知道一些比较好上手的那个录制软体，这样子至少才不会有那么多的假音，对吧？那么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游戏吧。怎么会？我明明有魔法少女的力量啊！只要你把据点的所有权交出，我就不会再对你攻击了。不是有了魔法少女的力量就能改变一生吗？为什么还会是这样？这样我不就还是回到那阴冷的地方，不被人重视，不被关爱，被关进那阴冷的厕所里出不来。我不要啊！呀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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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呀哒是一啊？啊，不重要了。可丽丽，你怎么振作点啊？就算没有被供奉、被宠爱没关系，我是想被关爱，我不想在那个出不来的地方啊！我不要回到阴冷厕所受尽屈辱和殴打，不要！你还好吧？他果然从一开始就不对劲。什么意思？他说的话，也许能成为少女说，果然，啊，血不见了。怎么回事？刚刚你们还好吧？刚刚的画面对他们有点激烈。刚那一瞬间究竟怎么了？话多可不好哦。那如果也听不到了，就是你吧 ，Type Third， 你是 Type Third 的吧？哎呀，姐姐脸色别那么难看嘛，这没关系，你知道的呀。别冲动嘛，这样很浪费力气哦。回空了，不是回空，穿透过去了。这只是用磁波具象化身体影像而已，别小看知识操作型了。对了，这里跟上次的你们攻破的据点，我都将资料好好回收喽。你到底什么意思？你真笨啊！这是指你们白费力气喽。那么再见啦。好了呢。大家摆了一道，果然知识操作型的风格，这到底有点混乱啊。可丽丽该不会真的被？这是我的推测。可丽的血迹消失了，不知道这是否有所关联。那可不是所谓的实体吧？可是我不清楚那究竟是怎么回事。大家先回基地冷静一下吧。先回去吧。这样我已经有点搞不懂了，好混乱哦。下一个要攻略的据点就是妖精的羽翼了，不过小雨小朋友好像还没打算出发。已经听他叔说了关于下一个据点的事情，不过我想先休息一下。第一次碰到这样的场面，果然对他们有点太刺激。不过其实我觉得还好，我真的觉得还好呢。毕竟是二次元的嘛，感觉起来就是不太一样。写笔记，这里啊，怎么了？这是哀伤的音乐。怎么了吗？你们两个吵架了吗？好朋友是不可以吵架的啊。K 君说了什么吗？你在这里啊？放心 ，K 君没有说什么，他只是有点担心。大概啦，我也不是完全摸透他，但是他好像能完全理解我。这样子啊，刚刚说在晚会处想了，怎么跟我想的一样？我在想，这次的事情应该怎么做？大叔告诉我了，这次的事件非常危险，
虽然他不说，我也明白，但是这样拖大家一起参与，对不起，你用不着道歉，只有你一个人也不可能解决。然而没有人去做的话，就等于把希望拱手让人。我是这么想的，只是如果失败的话，就让大家一起去送死了。不，我绝对不会再有所牺牲，纵使是我一厢情愿，也不想再看到了。下一个据点是妖精的羽翼，我不知道这次会有怎么样的阻碍，但是我很认真的觉得要确认一件事，那就是鱼子，不 ，Queen of Darkness， 你的来历究竟为何？你本身有太多的秘密，让我很苦恼。这一点我一定要确认，才能够全力帮助你。我会的，时候到了，我会说的，我会等的。奇怪，我总觉得听起来就很奇怪，这段对话。让我静一静。小雨，你干嘛这样？会担心啦。好了，我要休息。这样会担心的嘞。休息的 BGM 好欢乐哦。K 君，K 君，这里，K 君，没有其他的话了吗 ？K 君，这到底是？那我现在该怎么办呢？这边乱晃吗？然后等小雨自动跑上来？不要啊！真是啊！确定要出门了？不可能吧？我在思考要不要买一些东西，应该不用吧？哎，可是小雨不是还没准备好吗？好吧，随便了。我们身上有多少钱啊？一般选单。哦，我们可以，哦，神秘杂志不见了。没有附加能力。啊，防御加10。这也是防御加10。我看一下装备。防御加20。鱼子呢？好，那我们去卖掉他们的装备吧。应该没关系吧？耶 ，K8，我来找你了。好，我们先收购。这不能卖啊。哎呀，好吧。那我们买一些东西吧。那我们现在身上只有1000多块那买什么呢？因为武器都买不起呀。是可以买头套啦。我有头套了吗？等一下，我看一下。一般选单装备有了耶。全能力加10。还有什么要那个啊？饰品跟配件吗？饰品，饰品可以买吗？饰品，还有配件啊，应该买不起吧我？果然都买不起，好吧，那就算了。那我们就往妖精的羽翼出发吧。只是这个名称会让我不禁想到妖精尾巴呢，大家有没有想到呢？地点：妖精的羽翼，是番薯岛上的一处没错。可是当地冰天雪地，神秘的雪景令人无法置信，这也是番薯岛，似乎也是死坡而改变了环境。怎样？我现在番薯岛这个名字是不是由台湾的形状变过去的？我是 Type Cert， 功能是浸泡知识类的磁波操作。我的诞生是为了能够让磁波操作能够更顺利，负责分担 Type
Second 所做的业务。是的，我会努力做到我能做的一切。这样一来，这个世界会变得更美好吧。我这么期望着。Type Second 不，花姐姐，我会比你更好，我会做的比你还要好。你是要隐瞒什么？当然没关系，有我就够了。看吧，我会让父亲大人对我赞赏的，那个被赞赏的会是我。所以拜托，不要抛弃我，我会做得更好。所以不要抛弃我，拜托，我求求你，父亲大人，花姐姐，拜托你不要这样子，你的一举一动都会影响到我。我不同于你，是个没有自由又没有羽翼的。拜托，即使是在鸟笼里，也请给我一点生存的空间吧。突然间，Sir 的他好可怜哦。喂，沙佐美，你在发呆吗？对不起，父亲大人，我会努力的。沙佐美可是我帮你取的名字，你要记得啊。是的，我会记住的。父亲大人是我的唯一。不错，技术有变好，我只是喜欢你这一点，跟好不同，乖巧听话多了。我会比姐姐更好的。你们在干嘛？我不知道我要讲什么，你这根本就变态啊你！该死，你就这样子欺负一个那么听你话的女儿。你怎么可以这样？这个要被杀了啦，笨！喂，赛斯，原来你又在搞这种事啊，怪不得在门外呼喊都没反应。不是说我在爽的时候不要烦我吗？哼，我现在非要确认一下现况，倒是你还要继续，不停止吗？你边说我边弄，你都不会有什么感觉吗？你是指害臊之类的反应吗？呵呵，我说，你对个东西会害臊吗？好吧，那我就说吧。如你也知道的，Queen 与那群不相干的人正一边调查一边迫害我们的斯波据点。不然那家伙的愿望，现在是时候把碍事者清理干净了吧？无所谓，我已经看到了他们痛苦的样子，还有 Queen 的到手。时间上的问题，沙佐美已经将磁破据点内该做的扩张工作都实行了，即使他们破坏了2个据点也没有关系。就损失来讲一点也没有，那2个据点的实验相当成功。那么我要做的是，跟之前一样，拧紧花，然后回报。磁破扩张很顺利，但是花是最棘手的。我知道了，那个女人掌握太多秘密了，只能盯紧，不能杀掉啊。很顺利的 ，Queen 的到手跟磁破扩张，谁也无法阻碍的。我觉得沙佐美好可怜哦。怎么了吗？拜托，帮帮我一件事情。莫非这个是 bug？ 似乎不是，我感觉到是透过磁波具象化出来的。好可爱哦，这小妖精。我现在没时间听你们说废话了，我快要死了，拜托你们快救救我。那么有何贵干？K 是在讨债的吗？拜托你们听我说完啦！拜托你们，我没有妖精的翅膀，求你们帮我带来翅膀，不然我会死的。翅膀要怎么取得？还有你愿意提供什么好处？没有好处，我们要走喽。K 君，你为什么要对小妖精这么凶？取得的翅膀方法就是从其他有翅膀的妖精那取得。愿意带给我翅膀的话，我可以帮你们开路，我会尽我所能的。拜托，不然我会死的。成交。那红色头发的女生，拜托你用短刀帮助我。短刀什么意思？你身上为什么会有短刀？不要问这种问题啦，很难回答就是了。对啊，别插嘴了，你真的就会明白。快去左边的山洞，那里有很多我的同伴，麻烦快一点。
那么走吧。你是？我突然觉得，原来那段话是他讲的，我一直以为是沙佐美讲的。现在该怎么办？前面刚刚有一只妖精，可是妖精也只有一对翅膀，那只妖精有可能有多余的翅膀吗？这里感觉真冷，不只是物理感觉上，很奇怪啊，不觉得吗？明明都只是磁波具象化的存在，可是感觉上真的很奇怪。我们该怎么做？刚刚那没有翅膀的妖精不是有提到短刀，要使用那个？可是我怎么想用刀子的哦？这样太暴力了啊！呵呵，我怎么觉得你讲这话很没说服力？不得已了，使用短刀试试看吧。得先把它当做个东西。我知道了。百宝袋工具新增短刀。所以代表我们要拿着短刀是使用 Z 可以投掷短刀。好的，了解。死得好凄惨，整个粉碎，觉得很奇怪。其实我知道那只是具象化出来，为什么需要用这种方式来取得语义？不过还是先取得语义吧。也许将语义交给那妖精后就没事了。总觉得这里的环境在心理上很不舒服，真的，这里冷的不只有身体上。获得破碎的语义，破烂成这个样子了。我觉得我好愧疚哦。好了，这是你要的语义。我的翅膀，我的翅膀，快拿来啊！这么破碎的语义，这根本不能用啊！你们是不是在跟我开玩笑？可是用短刀取下是很难完整的啊！没有语义我会死的，拜托你们，给我语义，拜托拜托！可是用短刀什么的也太残忍了。我不管，只有这个方法，想活下来就只剩这方法了。可是这么一来，其他妖精死活呢？你瞎了吗？那些只是有语义的东西，根本不是什么妖精，只是剥夺我生存的垃圾。这家伙刚刚不是还说同伴？先照我做吧。虽然只是具象化的失误，可是要无视，真是有点困难呢。可是这样子未免太奇怪了啊！好了好了，先别吵。我相信 K 君有他的考量，对吧 ，K 君？鬼知道呢。K 君的想法很难猜测的呀。好多，变多了呢。刚没有这么多吧？我们真要从他们身上取得语义吗？虽然很奇怪，抱歉了。再开启一次百宝袋工具吧。我觉得我根本是在，残害别人呢。又有东西跑出来了，真讨厌。然后大家稍等我一下。好了，刚刚调整了一下东西，使用短刀。对不起，精灵们。我该怎么做？等你过来吗？我怎么都是我中？我是有语义又自由的快乐小精灵哦，跟没有语义又被关在笼子的垃圾不同哦。为什么发出那么凄厉的叫声？对不起，我们不要再叫那么凄惨了好不好？我好难过哦，拜托了。天哪，我都烧完了，然后呢？不行，如果不好好努力会死的。我不要！为什么剥夺我的羽翼？没有翅膀是件很难过的事情。好奇怪的看板，我觉得根本不止案例键会有吧。竟然有遇怪啊！什么叫 S？ 瞬间升级耶！那是不是变超强啊？是我错觉吗？我觉得他们血变好厚哦。
我们血变好厚哦，这样不是意味着我们连打普通怪都需要用到技能了呢？这么血都好厚，真的。而且，我觉得在寒冷地区出现热气虫子是一件很诡异的事情，你们不觉得吗？嘿嘿嘿，赶快把你们打死！那么，我想我们这一集就先拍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欢迎点选喜欢以及订阅。那么我们下一集再见喽，感谢大家的收看。快点死掉啦哦！我是需要休息的好吗？本来以为可以更快打完的，但没办法了。那么我们就明天再见喽，拜拜。